今天给大家分享一道家常菜，黄豆焖猪蹄，做法简单而且不会翻车。先准备两个新鲜猪蹄，先把那个腿膜烧一下，然后把猪蹄洗干净剁成块，锅中烧水，然后加入料酒，倒入猪蹄，然后加点葱姜去腥，水开煮一分钟，撇去腐沫，然后捞起来用冷水冲洗干净，把锅烧热，然后加一大勺油滑下锅，锅留少许油，倒入蹄花，然后加点姜片，开大火把蹄花炒至微焦，这样烧出来的蹄花才不会腥，然后倒入少许香料，然后再给点辣妹子，不喜欢的可以不放，开大火炒出红油，炒出香味，然后再给半瓶啤酒，清水一勺，然后再给点生抽、盐和胡椒粉，最后再来点老抽，煮开后倒入高压锅中，重新起锅，给30粒白冰糖，用小火慢慢的把冰糖炒化，把糖浆熬至枣红色，起大泡的时候加入一大勺开水，这就是纯天然的上色剂糖色，然后把糖色倒入蹄花中，倒入提前泡好的黄豆，盖上锅盖，上气压15分钟，自然放气后，再把蹄花倒入锅中，用筷子挑去多余的姜片和大料，其他的调料都不需要给了，用大火收浓汤汁就可以出锅了，肥而不腻，香糯软烂，满满的胶原蛋白，就是吃起来有点黏嘴巴，这个菜一上桌最少要喝2两酒，赶紧收藏起来吧。